今天是2023年9月15日星期五，周深的新歌《时间之海》如约而至， MV 正式上线。这首歌曲是周深为都市奇幻热血剧《一人之下》演唱的 OST 主题曲。周深本人也在自己的微博上发布了这首歌曲的动态，而且目前单视频就已经有超过900万的播放量。到小编发布这条视频的时候，极有可能会在千万播放量的级别了。对于这首《时间之海》，周深的演绎精彩绝伦，嗓音低吟婉转，多维度空间与剧情完美契合，好歌曲值得推荐给大家，也期待这首歌曲能够早日登陆腾讯音乐有你榜。说到有你榜，腾讯音乐官方发布动态，周深从2020年凭借歌曲《不见就散》首次夺冠至今，已经有44次拿下周冠军了，成为了第一位夺冠次数超过40次的歌手，并且持续保持有你榜历史夺冠次数最多歌手和有你榜历史夺冠歌曲数最多歌手的记录。不得不说，2020年之后，周深真的是一路开挂，而且周深的歌曲《花开忘忧》以九周连冠13次夺冠的成绩，成为有你榜夺冠次数最多单曲，以及有你榜连冠次数最多单曲，周深的实力也因此广受市场认可。除了有你榜，腾讯音乐还公布了主打专业评分的浪潮榜，周深的歌曲明明是8月份唯二同时进入有你榜和浪潮榜 TOP20 的歌曲，而且歌曲明明是在8月榜拿下了第13名的成绩，歌曲维度方面演唱的成绩突出。最后今晚7点半，周深将会做客央视总台中秋晚会直播，团圆中国节探班总台2023年中秋晚会录制现场，大家不要错过了。你是如何评价周深的新歌《时光之海》呢？欢迎留言评论，同时欢迎订阅我们，每日都有精彩更新。